杳无音信的失踪三天。徐女士说，这还是他们结婚16年以来第一次发生，无疑她的内心充满了焦虑。和她的焦虑产生对比的，则是张先生无所谓的态度，确实没带那个充电器。三天说长不长，说短不短，对徐女士来说，每一分每一秒都是煎熬。正当她准备接受丈夫出走的事实时，没想到张先生带着积蓄又回来了。回家之后，她就对徐女士提出了一个要求，正是这个要求让徐女士彻底的崩溃。回来以后，她说：“关于我们离婚吧。”直接提离婚，没有解释这三天干什么去了？没有，人了没有？她说。他要我给他30万，我说如果你是为了钱，我一定会把钱交给你的。但是你告诉我你这些天去哪里了，你跟什么人在一起，不但没告诉我，反而总是说那是我自己的钱，我拿了30万不过分。张先生，三天以后你回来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也没说，我就说回来反正有什么事心平气和说一下，不要吵不要闹。他不说你提了离婚吗？我没有提离婚。还没提离婚，我那些信息里面，我知道发96条，最后一条信息，我说如果你是诚心不要我们母女俩，你直接跟我说，我讨饭也会把女儿带大，我们俩会好好生活下去的。他看到这个信息，他马上就回给我说，我看到你能够对自己的未来看得开，我很高兴。我就是说随便回一条而已吧。你想离吗？我没有，没有，只是想出去喘口气。是是这回事。那回来就提30万？最起码来说，我说我身边自己帮我存一点钱，你去帮我存也好，反正就是说也不一定就是要硬要30万块钱，在身边好方便一点，就是这回事。那张先生，我问一下你啊，因为你前面说你没想离婚，但是你对于这种吵吵闹闹的生活很烦，对吧？对，这个一直都是他知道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么你回来要跟他谈的应该是以后别再吵吵闹闹了。可是你直接提出来的是你给我存一点钱，就是身边有一点钱，反正你吵也好不吵也好，就无所谓了，就这样。只要丈夫愿意回家，徐女士说那就还有希望，丈夫提出的任何要求她都会答应。她唯一的想法就是不能让丈夫再离开这个家。我请了我哥哥还有他的哥哥，我当着他们的面把这笔钱交给他，交了13万，一分不少。按照要求，徐女士给了丈夫一笔钱，至于为什么要钱，要这笔钱做什么事，她一个字也没敢问。在她的心中，只要满足了丈夫的要求，丈夫就会回归到自己的身边。那么张先生会像妻子说的那样有了这笔钱